日前，张子枫在社交平台晒出一组全新自拍照，并透露自己最近又将远行。这组照片主打西郊画风，张子枫沐浴在金色阳光下，呈现一种朦胧的意境，很是文艺范儿。妹妹又双若灼晒叠脸拍，素颜状态好可，可甜可盐的妹妹谁不喜欢呢？从五岁就进入演艺圈，和大多数过早入演艺圈的人一样，张子枫有着和同龄人不一样的早熟。不过张子枫的早熟里并没有皎洁的成分，倒是有着难得的大气淡定。出道多年的他一直知道自己想要的什么，如今满满长大的他时尚资源变得更好了。张子枫刚刚度过20岁生日，花一样的年纪，皮肤状态超好，不用化妆也很美。自拍中他没有画眉毛，没有画眼妆，只简单涂了一个口红，但很有少女感，令人赏心悦目。网友在评论区留言道，扑面而来的少年感，最后一张是意识流吗？